哭哭就知道哭啊，又咋的啦？又告状去啊？你除了会告状还会啥？你看你看啊，那到底咋的啦？又咬你啦？你看到没看到没啊？行了，别哭了，来我给你洗眼睛吧，你这眼睛哭的啊都不美丽了，不好看了，是不是啊？家人们，花田殿下泪痕水活动来啦！这款泪痕水我用了一年多了，每天早晚各擦一次。像眼睛红肿、有眼屎、有泪痕的宝宝都可以用啦。它是菊花决明子蜜萌的提取物，顺着眼角的部位顺毛顺毛擦，左右左右擦，哎，眼睛轻轻的带一下，红嘴巴也可以擦哦。大家洗完眼睛了，上摇摇。三幺幺给老铁看看啊，哎呀真干净真好看，但不行哭了啊，再哭就不美丽了，是不是啊？啊啊是啊，我大回不许咬弟弟了啊，你是大哥哥有样对不对？哎，做一个好哥哥好不好啊？好啊。